Tandır şoğçır tongın jiktinan abdiğsqılhom merçerba konsuta tandır tombi çüci çermbi sambarando batamçıd Dırışı ariyal hayketan hladon ovjinerkede çılım tağdan maykanım tan ruvakanci canım çizim bir Tamçıdır katıp dağı çürtünü do Khaldın savlamarın boçi Dağı şurup emmiyordam cüni Quertini çimburgoni cizonti Şkakson tücüğün tüvsaldı Sulu Kamzak dorsimi garı kırısan Pemma kara cimbani kırına Sozları nağnığı tirtana capsa su Quaktiru lamanımla Solvan din Zavlan zibi jantun çogni tan Tücüğün toğnyan bim tangaba Nakçıda tumbar ve bitir cüçen Kundi çükür toğbil honçını ba Cimide vazir javla sorvan di Kivşa kemçinen dola cip siktir Cimide vazir yontile tüktirim zodu Voduk saral honçını namki nam jürba Cimide ağlan bir javla sorvan di Paban ciktina vamşık tücüğün çölü Druva taralın rüdübü teğunum çoğun Rirsi tonduna lonçını nam jürba Cimide jarvim yekara sorvan di Şirtara jarvi çibo jivala Nantar çibi vamşık kağvarı Savam hamçık düngeler ontülürgün Cimide çüce vambara sorvan di Toma vavci deksıgını botanı Mançlı manırın unsımın domzıdı bar Sayıvlama deksıgı çüceci Tembinimi javla sorvan di Samçık canım kurun oncerim bir mala Kınımza çürkür tomban honçını ba Ngardına lomşuda zobalin dileser 20'den hakkı vamburuk sorvan di Tongidir gombi şenli ve semla pu Semnidirik toncin bir anjeler ton Ra gombi çötseder ni batan Khatçulu timnyama şuba voyon Domil jalangun bir Şançıvı çan Khatçıvı tambi Canım sanık salımcıda bar Sayılami javla sorvan di Şkakson tücüv şinci labdı solu Tomgide gombar toğbarab şinci lo Rıksalon kişen kımsalla pivi Çüzada domi çımtan yok batan Kımsa çürkün oğuruk şiko Çimçoktan barngay jib zonjan Arnyuk dihtan cü gelsa kuaktadan Çoğmanı sosoran kala çürtünü ba Tartık oğdorcun çansarın gomzadın dadı Oman çücüv yancı popçana Tihsım serci kanci oğonydı Ransım çürkün onsum tomzadı ba Sevlama namla sorvan di Şertara zon yelna tağbatan Nortarınzın bir semnide çulvatan Vardı odaksaların o kibarı Tihsımı deksıgı namcı tügcü Çinci rancıda çulvara efşenci Nam katan nyem bir semçin tamçıcı tondu Yon taq brazuk bisenji kövji yikir ngata damba Chabdak dorjin chen chimbo kompon Kisin danyilla tobrifsha Di tobrifsha wichi de zubba chimbo nonchi nyanti ke Ngondu tri kamzon la mi jalon ta zimdin dani Djernin chabrifshi ba la Laton ton, zonton ton, jukton simyo pa le titambo Laton to son ni ba zonton sheba ke kami yanson 典礼答案根本上师，祈祷答案根本上师，赐予心相融之加持，愿尽虚空之极有情父母，寄生真的四生五具之金刚持的果位。为此，大圆满隆庆心地潜心引导文，普现上师言教与潜心备忘录相结合而作宣讲。此又分为首义、论义，皆一分三。首义宣讲完毕，今天所宣的是论义。
Zontun Tenilla Tamoshi Mundo, Tamanangor Mundo, Yamno Ruzi Chalag, Nilam Poetry, Sumyo Bali, the Tombo, Tombotela, and Tamjuni Percavata, Semartabadan, Kurinium, Legimdi, Taripan, Hunin Tambadan, Tuyo Bali, the Tombo, Sumta, Contason in the Terrenta, Lee, Jimji Shabak Captis. 论一有分为共同外前行、不共内前行、修持正行之之分，接近往生法分三。而今天所选的是第一。第一有分为下慢难得、寿命无常、轮回过患、业之因果、解脱利益和意志丧失分六。而前三者已宣讲完毕。今天所选的是第四，业之因果。他东西把利金金切把啦，去。Chapi Chatsirkaramba, Nyampi Nyansirkaramba, Tamchit, Kitty Tanzurni Berkava, Caps, Komodo Kumsu Tamchit Shandarin, Tatirin, Caps, Tirta, Komodo Kumsukaramba, Tamchi, Ronlo Manzul, Zagoni, Nyamslin Goose. 第四，业之因果引导的宣讲的方式的次第和文法的方式的次第的动机和行为，之前在下面难的知识宣讲过，如此般的，今天也是动机和行为如理如法的趋势而听闻今天的法。我也对，都特别的，今年把个过节的去年吃的金币吃。Komhota, Komshukaram Batamchi, from Lo Manzun, the Go Zidika, Chinabaka, Runk Sim, the Kana, the Lordada, Rajilatra, Tag Utuk, Mutuk, Rajilatra Tagni, from Lo Shid Tukuda Mutuk, Tutuk Gunaris. 那么这样提醒大众知识应该明了，就是说讲法的这个方式或文法的方式的动机和行为，如理如法的趋势而听闻知识，你们有没有翻观？能不能翻观？那么有没有这样如理去取舍呢？自然应该如实去做到的。是了，让进来去年吃公煮刚新呐，当不得人个吃了sem了。 Car ni terang ke chund juandala samba kanri samba chimzri samba kanhont mergiva kanhorita loma tanji kanhorita ergivi kanhongri kant rang ke Tassim the Kana, the logic, the Calchid, Chivaxis. 因此，之故，不管是文或者讲解或者观或者修持知识，首先就要反观自己。要反观自己之相续。比如说，今天文法的这个意乐是什么样？到底是善的还是不善的，还是无记的动机？如是反观自己是非常关要的。choose 念难的 choose 中难的 choose 人难钱难的 dorna tambi choose 中的因等你总的让吉준 최저였나 또 테라 지금 논지들이 남았던 랑지그 쫀더 랑그 리지드 마리스 总之就是不管是你听闻法也好，或者是宣讲法也好，修法也好，那么此时总之就是这个修持的佛法，就是把自己的过失要揭露出来，而不是说是指责别人的这个是反观，就是说就是观察别人的过失的。또 제가 랑 탐치지 추바인세네 추바인세 카 추바인세네 돈라 추바드 남도스런 그 시탑고는 말이 미지치케르지네 추바 남도스이나 란춘데 티란돈지 뜨면서 건속도 추바인들이 대우체가 추바인 세다다 랑춘도 리다다
대 추바인세 오늘은 추바의 팀즈인 마리스 那么种子就是指他一切都口中说自己是一个修行者，那么真正的修行者是把自己的过失或者过患揭露出来，那么此就称之为是这个修行。而我们并不是这样的，虽然口中称为自己是修行，但自己的过失隐藏着，那么这种无法称之为一个真正的清净的修行者。哦呀，对，但是会难的，他可能呢，有这根本的。会那出头那都用的，今年把马蹄过看那都用，研究根部的，草马个吃三个人呢，去把人三个人，草马去把人三个人，热但呢，人均的热的，的春季这个，人工过人个要。人个人工过有的，但能个去把子得到呢，这个去用到把子，如果有那么的。那么，比如说今天在经堂里的这个一切就是种地者，包括我坐在法座上头，或者是坐在门槛一类的，那么自认为自己是修行者，而很多把自己的过患隐藏起来，佯装自己欺骗自己，而且说不光是自己欺骗自己，也在欺骗别人，如是的道貌之相，那么此是无法称之为一个修行者的。对，这个呢，去把子印的那种对人均的。因此，只顾是一个修行者，把自己的过失和过患揭露出来是非常关要的。人均的天然顿的，人来这个写的过那么的，人均的天然顿的人来写过那么的，人均的人格无声过那的。那么揭露自己的过失或过患，无需要给别人讲解，总之自己的过失过患自己要认识的。对，对的可能呢，对我们人格的sem jit，这个土巴个搞是个人格sem jit啦是特殊的，三巴个搞是人格sem jit啦特殊的。Gumba nyam selim bikaps rang sem jilla taksud shida hotana tangomi te rangre ngotsa yonzi rangre sim du yonzi rangre yit ched yonzi razmarton tachi rangre ngom matsan rangre sim merdugna rangre te yit machanazka因此，知故呢，就是说，自相续呢，就是说，比如说闻法的时候，详细去观察自相续；那么思法的时候，也详细去观察自相续；那么自然就是观修的时候，也详细去观察自相续的话，如是详细去观察的话，自然自己。反观如是去详细观察的话，自然自己会羞耻，自己会悲哀的。那么自然如是详细去观察的话，那么自然无需要羞耻，无需要悲哀的是没有的。对，会拿当年南朗记得出租猪八个到的南朗上去，但是他出租等的干嘛讲啊？他南朗呢，他出租是的干嘛讲啊？咱们说啥子？他第南朗呢出租是的干嘛讲啊？个人啦，人格去把人格。sem la samba tela tatsaran si tuda tuda na de chuba zge sam ji de chuba zge tan ji da chuba zge samba z ri yok da ri mek tim zge ta han chuton rang jit la看那的老大的，人觉得我马人呐，他10年的等的到人的门头的，的这个军马的送呐，去用到把子，这个到门这个，
人个人来是对。比如说，从今天早晨6点钟会天亮，那么天亮到现在是7点过15，那么从早晨天亮到现在就是一个小时你15分钟，那么此之间，那么就反观一下自己所思所想的，那么是一个修行者所思所想的，是不是这样的？如果此日过世过患没有认识，一次而临终，就是迎接这个临终的话，那么这个是什么一种状况？是不是在自欺欺人呢？对，我妈的，你到是呢，今天把家里老妈他们去了，过大子妈真呐，他今天把他们这个些呢，什呢，他讲的呢的托呢，他去的啥子年单的，他的去的有那些。또 추바즈 옛날 찍었는데다 또 엄마 우즈닝 그 추바르나 말도 돈라 추바근 조트 그 요미트 랑랑라 뛰다는 네 학습기가 셔들 고는 말이스 如是般的不详细如是而讲解和引导汉族弟子的话，认为到经堂以后听闻法以后，认为自己已经就满足了修行者了。那么这样就是没有详细观察的话，那么是不是道貌之相？是不是在自欺欺人呢？哦呀，对，的。추바즈 인터넷 zon티 다른 거 심 다른 거 쫀다 딱딱하요는 증요 추바스인들이스 那么一个修行者的话，时时对自己的相续和自己的过患，时时都在观察之中，那么此就称之为一个修行者了。哦呀，对，到是인터넷 zon티我们추바즈 인나 말이 다 회나 추토나 요는 그가 지난바 때는 추산 지난발라 때는 추산 그 라마리타는 당아랑 질라스라 셈도 칸네들로도 뭐마랑 그 질라티나 다 때는 몸이 지난바 금던도는 가 추토고야라 두지 찬즈 그 만즈고는 때 뭐마 라지도 팀진들이 지난바 그 금던도 추토고다데 추现呐，我们我采用是的，现在把个根本的的去现呐，我们心而度用是，我们心而度用是，人个三级了，三比更long的了的呢，我们题目是因的是。如果这样去做的话，那么自然能称之为一个修行；如果不这样做的话，那无法称之为修行者。比如说，今天的我坐在法座之上，同样的梵观自相续的话，如是就是说坐在法座之上，就是虽然说我坐在法座之上是讲法的上师，但梵观自相续的话，仍然无法坐在这个法座之上。同样，梵观自相续的话，在法座之上讲法的话，真的是羞耻和悲哀，真是这样。对。다 몸에 단 난다지나 회나 지가 ರಂ그 셈 제데 칸네데 멀록 ರಂ그랑라 머스타 ರಂ그랑라 마프티티 지가는 초토간 두나 쩌지맥 초토간 두나 모차지맥 초토간 두나 지가는 셈 두지 지가 맥 당엄마 지 ರಂ그 셈 질락시 딱 제랑 되겠네. 대 몸에 쳤던 되지다. 모참. 예무무. 직적잖. 엄마 지 ರಂ그 ran 如果我坐在法座之上，就是之前的话没有翻观，就是没有详细翻观之相续的话，坐在法座之上没有恐惧之心，没有这个羞耻之心，没有悲哀之心。但是如般的就是详细翻观之相续的话，坐在法座之上仍然有恐惧之心，仍然有羞耻之心，仍然有悲哀之心。不光是这样，也有后悔之心也居住。也对的的。రంగు 셈라 딱나 셈도 띠면 수수 추바이나 ನಂ그 셈 띠면 수화스 만주 추다 만튼 바스如果详细观察自相续的话，真的这个就是说，外相是一种这个修行者的相，但是内这个心就是如实的低劣，如实的低劣，如实的恶劣，就是心就是这样的。他今南把个木个大萨那个年上哪？나그 로지션나 다팀스리 고나 다 서마그 저스크티 머둥모지인스세 서마스촌 탐치등은거 저만저
다 친난 바 탐지 랑랑랑 그 랑질락 시트스 那么同样的，你们眼看耳听的我就是如是的地利。那么此等过患不要全部堆积在我的身上，你们就要反观你们的相续。친난 바 그때나 마다가 막시다 너나 취지산에 야라 처음 암냠도 도다도다나 친난 바이나 지 디마 도르짐 체적 몽보즈 금단 dim chulana ta chi ngam lama ina ngam lama ga kamdan te yara chinan ba kham kordana te chagji chiji ngo chaji jigji chiga min zin maptana sama chuba zin da zin oni ki chirche yida de mara losho so chansan yida de jinjingji inding de ta ton la rang chi ta cherona ngoma lama ga kamdan yara chi mu ki chirche ye ali chok chok yida de ndugo hokta mohok dugji chanzrit da da mekran gusam batla sitte durjim chotronda tamchi ji kamdan tala nyam de zog yuda da ta ngo yog zi yuda da zog yuda da rang semlak sitte dikene te ngoma te chubaz gusam ji chanji tan ni men zingdim zon chudam mantam bat da nam tog tog tam chu chiren diga te ngo cha chiren da ji chak chiren da yim mu chiren da rang ran la hao nga chuba yin se ugusa rang ran la yichak ndugn da timze te reta mare namba tamchi stu da chognaris 同样的，你们也就是说，维持这个观察自相系、观察自相续的话，坐在这个经堂之中，与金刚道友坐在一起，与上师就是坐在我上师之前听法的话，仍然就没有任何恐惧，没有任何羞耻，没有任何悲哀，没有任何就是灰心的。那么同样的，如是之理，居士一的，就是详细观察自虚的话，那么就是说，不光是这样，有些坐在这里睁大着眼睛，深直直的坐在那里，没有任何就是说，好像佯装着自己是一个修行者的这样。但是如果详细观察的话，其实际一的话是这样的，并非是这样的。详细观察自相去的，坐在上师之前，光是睁大眼睛坐在这里，就或者是跟金刚道友坐在一起听法的话，真的是羞耻啊！悲伤啊，欢喜，就是说悲伤啊，就是忧伤，忧伤之气不光是忧伤，而且是我该怎么办呢？就是说，光是外相是一个修行，而内心是如实的地利，这样的话，相续也会是升起忏悔之心。你们是不是这样呢？또 요건을 ರಂ그 셈라 뜬다 추바지 인터넷 상태 디 짐버트 셈달라 따고너리스 那么应该是这样的，一个修行者的话，时常都应该如是而去反观自相续的。 추바 셈라 따머고는 추바 셈 차라이 메는 그 추바 적단네요 말스 那么一个修行者无需要反观自性，无需要收复自性的一个修行者是根本没有的。 다른 마트고 바르트 칸숨 코르바타 오는데 맘타메 버든 참 좋은 저 셈차라 마이는 참 손. 단 코르알레 타르고나 셈차라 있군. 셈차라지 셈트 뇽모바 도착고 이제던고 어떤 문화적 저것도 막또 이렇게 지서 마음자 ರಂಗ 셈트 서라카고라 ರಂಗ 셈들라 ರಂಗ 딱수지 있다 ರಂಗ 리나 셈이었는지 차라지 있었는지다 됐다 타르바 那么至今为止，就是无始以来漂泊至今，就是因为没有包观之心，没有收复之心所致。你要想解脱的话，就要收复之心和收复包观之心，也就是不要被贪嗔痴所缚，如是时时去相信观察自心。那么如是的话，那么此就称之为解脱。除此之外，还有个解脱吗？친남바가 추즈 줍삼지 추즈 줍고는 추즈 냥고는 추즈 지금 줍고는데 추 남덕즈 리고니 등이 친남발랍샤는 인스 因此，之故你们所闻的法、所思的法、所修的法，应该成为一个清净的正法。因此之故，如是在这个就是教诫和提醒大众的。哦呀，对，他那sem的是个一个往的莫当。 रंग सेम जित खाने तो लोग दे रंग सेम ला रंग स्टार गो सीन रिटन मांडा जिना रंग सेम ला रंग तीना रंग सेम ला रंग तातब जिना तातब गुताना निम्बु तीन तब गुताना निम्बु तीन मतब ये दो चक जीर दंग तो मुंगा जीर कवांड खुरन्यान मारी समसम का
te yir ko wan te ron je khuk khornjo ran lan te ran tan ne ngoma men da timje tin di kon ta rang simla ran mutub da yir ko wan de khor son de ta shat men ta shat men na chir ko zina ta lama la sor wa tab da te chiji tuji shenlji musim de sara nyumo bando chje dang wan de mukhor ne tuji shen tuji shenji lab go na marto ngark semt sarayda ngar on semt nyumo ba wan de machton na lot mekne lama yara tundu ngai na kon rang son dip tundu yiko te chenna ba tamchi jina ta tundu da lama la son dip tundu yiko 那么既然是这样，就是心要自己要保管，自己要守护，那么就要不要被外境所缚，要反观自息。那么这样再讲解，那么我呢，就像是我，那么就是有没有这样去反观自息，实在反观自息。虽然能认识能反观自息，但无法对治。那么就比如说被贪嗔痴不应该被就是外境所缚，虽然是这样，但是无法自主，就是无法做到自在，就是被这种外境所缚的。那么这种被外境所缚，自己无法自拔的这种状况出现之时，那么怎么办呢？那么此时就唯有祈祷上师你的大悲加持，就是让我不要被这种贪嗔痴的外境所缚，你大悲加持吧。如是，那么只有就是说，因为自己是无有这个能力，就是说，那么就做到自主，唯有你的大悲加持才能断住，应该如是而去祈祷上师的。果然，这人格。 ta semt yir ja want chru want machton ton mnin samna yir ja want khur rawan mutumner te rawan mutubi kaps ta shatab minre rana te meti kon rang mung chma chu lu afro yo te lag tharmo jer te sem kublama chanda de te sura ta de chi tuji shenlok nibak nge sem git yir ja want chru want mahurnas chi tuji shenlo yina marto ngala rang ran tsara izizg sem derzizg nibatan terta kon na te rawan mekni sem da lama la sura pursus tunjo damna jijari on te sem te nanga kan korzita rang sem te la rangan da main zk chagda monsum ka chi ramo jit asbo terta main z jijari sem la ranji huk nem chari tonji yon ris 如是之故，那么就是虽然就是说自然自相续有一种这样，就是不应该被外境的这种贪嗔痴所缚。虽然是这样有这样一种念，那么但是虽然有这样一种念，但是期限这种就是外境所缚，仍然自己无法自拔，就是仍然被这种贪心所缚之时，只有祈祷上师。祈祷上师之时，上师就是大悲加持，因为自己的话没有这个能力，就是无法做到自在，唯有你的大悲加持，如是而专一，而就是。热络殷康，汗毛竖立，双手合十，就如是心里念着上师，如是而专一起祈祷的话，自然被以前不一样的就粗大的这种贪嗔痴的外境，或者是自己就粗糙的这种就是粗糙的这种相续，自然也能清净。如是祈祷的话，能做到的。这到拉玛拉苏兰迪啊，这人个sem吉的这家哈拉这恰当的热特大吉当。 Simmer namtog de shiram mukhurda de nonga jijaze log ataptar gonris 如是专一而去祈祷上师，不被这个外境的贪嗔痴所缚，就如是而清净。同样的，没有被外境所缚，能反观自息，唯有祈祷上师，这样的话能做到的。这到的让西藏子买那个第金本的。 如是的祈祷，并非是一次两次，而时常性如理如法而去祈祷的。哦呀，对，他得到过呢，去年吃的几次的他刚好的跟苏格人把他们吃的我的说呢，他得人个开始去的人把from 下没给来的，直下给来的。 他们这理解上真的担保到什么样的能够对东部的考生，公的学产的
다 대런데 다른 짐지는 것들아 다 지금 다르다고 코로아리 조니린 톰을 대두정은 세스 탐지금 보던 자면 나서도 요지도 랭크 달리 자면 나서도 상는 거는 뒤 제그 쇼너리니 다 짐리리 쇼아 인서트 샤바가 갑儒释的这个就是闻法的方式的动机和行为以前行，接着所宣的法就是所断之不善业和应性之善业，一切是业之自心之中的第一，就是所断之10种不善业已宣讲完毕。而今天所宣之在备忘录当中，比如说三有六道的这个处所、生相、痛苦、受量等等不同，那么此等不同是由种种不同的力而因，就是业之因果如是而所生，那么这个就是详细如何所生，在备忘录当中继续做宣讲。当得到这把这个的都人设置的人头，他们这根本的能把上几把跟着呢理经这里上的意思多呢，他的理经这里。شو منبر دونا أنا تأخرنا تحت شر المرتقبة استعلق سمجة تكشي دورنا استعلق سمجة تكشي سردنا تخصني جنا دندن ريسو وقت تستاوك تا لي جمدي شو من سي دونا يون ريتان تا تحت نمبر سانجي وقت زينا 탐직금보다는 추 탐직때 제다 리리 쇼와 옛날이 손데 어떤 돈들이 또 손들이 那么总之就是说，六道之这个是处所生相或者痛苦、安乐或者受量。那么此等一切都是由这个佛教的内道佛教的观念，就都是由业之因果说。虽然是这样，但是也有不承认业之因果。比如说这个外道的360，那么国那的话就包括到这个短见派和长见派当中，他们就是不承认有业之因果所生的。那么虽然是这样，但内道佛教是承认一切都是由业之因果所生的。다텐디 넘바상지 바그 코르데 두잔 탐치금보데 리 짐디리 쇼너리스 리 짐디리 쇼너리 임버트 다 춘두 쇼너리스나 더 탐친 침바 추탐치지 추니데 데데진 니데 르몬섬다 즈바 Monsum the division the Chunitin division the Monsum tells you about Tamchin Chimbak, now Soneris. 那么虽然是这样，但是轮回的一切痛苦和安乐和好坏，那么此等都是由业之因果所宣的。那么此就是业之因果所宣者是谁呢？就是佛陀所宣。佛陀对这一切法之实相如就是现证和辩知。那么辩知以后如而宣讲的这些业之因果所生的。哦呀，他탐진 침박이 쳤다고 소원들이잖아. 춘놈 탐지 jelly shows the tengo coin ba gives on chimbon the kerson son de tertavri tat kartsang churnam tamchi jelly shomata the tengo coin basing de tat ti jet ta churnam tamchi jelly shomayna tati jet ngorgonri 다티 제트 고발라 ngorselt 다 데른 거 가서 소용리스 那么辩知者如何所宣的？辩知所宣的是诸法有因生，必因如来说。彼法因缘经就是有大沙门说，那么如是所宣的。那么此中的这个就是宣讲了这诸法有因生，那么这个必因如来说。那么此法的话因缘经，那么就是接着今天所宣的是诸法因缘经。哦，也对，他。第几天刚一把送个第几的，他国吃的啦，就什么几的国吃的要个是。
那么诸法因缘经就是灭因的方式有3种，也就是说30道的这个灭因的方式。哦呀，觉得会拿考上所有的大的人，会拿觉non pas sans Dieu pas que d'azina,会拿Dieu que naten gogona, naten jonzi que Dieu de ton gogoner. Naten jonzi que Dieu de mangotene zonti, naten gogoner, naten gogoner marine, Dieu de gogoneris. Sur martaban d'azina, nat gogoneritana, nat gobala, te natten gogoner da marton, rjetten gogna marison. We turned as indicuna, tearing castle where na ta dew natten gogna, tar jetten gogoner. Tar jetten gogona, chundri that jetten gogoneris, then gossert, shanneris. 比如说之前的这个灭因的方式的话，昨天宣讲到了。那么内道佛教的话，那么这个果疾病要灭除的话，必须这个疾病之因，那么自然就必须要灭除的。而外道就不是这样的，这个果疾病虽然要灭除，但是说它首先灭除的是说是果疾病，而不是说是这个就是说疾病之因不是先去灭掉的。因此之故，那么这个果疾病要灭除的话，这个因如何去灭呢？今天继续再宣讲。哦，对，他觉得国子啦，东部他把想出什么的lâm drba啦，listin chapter 战士连古人也说。那么灭因的方式呢？那么其实要想修成三菩提的解脱道的话，就必须要得到一个殊胜的身份，人生的。哦，对。ndo chuse ne rizena na tarwasin ko na tarbatan shi o shanchi ta samji lam dibala listen de chapter chanz yokoner listen chapter chanz mauna tarbatan shanchi samji compound jumnina maris。那么此是何意呢？就是说解脱道或者三菩提道，要修持这个三菩提道或者解脱之道的话，那么必须要得到一个这个殊胜的这个人生或身份的。如果没有得到这种一种殊胜的身份的人生的话，那么这个三菩提解脱道是无法修成的。哦呀，对。这干的是呢，listin chapter真生的就是打那个这把苦哇日住能够。de chapter change listing the may listing na de tarwa jetta jorwa che changyobi may listing tala listing chapter change de timsren di listing chapter change lingonre na marton listing chapter change malon na de tarwa ta shansu semji lam de jubda de tam jiv kurwa ta tartak rdungalk jiwta ngok nina maris。那么就是说，这个殊胜身就是说六道三有六道当中的，那么就是这个人生当中的八贤相，就是说是圆满居住的，那么这种人生就称之为殊胜的人生。如果没有这种殊胜的人生的话，那么这个三菩提的解脱道是无法得到的，同样的这个轮回的这个因是无法灭掉的。哦，对，他对的讲呢，listing chapter 讲的language的哈古古那里是。因此，之过就是必须要就是得到一个殊胜的这个人生，必须是要认识的。哦耶，他吉兰国出的啦，就从你安上生活的东尔的西尼。这里谈到就路脱离下面光盘端的个年没给我接上，给我接住。第一单啦，没有个累，三等热，zoom的热的热，工边，
토리 샴미 곰팡 토바 옌라스 데는 리르 기베 머기반 고바 마르토 뉴모바 고르머니네리스 那么灭因的方式呢？首先就是小识道心人必须认识到三恶道是痛苦的自心，怀着想从中解脱的心态去追求人天善趣果位，进而断十不善和奉行这个10种善业。在此基础上，就要修十参十无设定的8种，就是不动业，由此获得人天善趣的果报。他们只能依靠就善业来灭不善业，否则的话无法灭尽烦恼的。也对，但的吉兰国色的国呢，他吉的兰国色，为那几个穷个安松什么的东尔的悉尼，这里谈到个路国呢，几个穷个为那吉兰国色的亲自的呢，安松什么的东尔的悉的，这里谈到个路。데 토리 라드 미 공포 돈덕니르와 아니다데 머기와 쳔성 기와 쳔쳔 디스탄들라 저 모요와 그리 something 제다즈미 제 something 곰다데 토리 하미 공포 토바 돈덕니르와 디스타블라 Steve Chung Lam Ta Jilan Gotsel Tereson. Steve Chung Lam Jilan Gotsel Mergiva Giva Mergiva Goba Mastonana Ta Steve Chung Lam Tani Numopa Ngornio Nerzina Tani Numopa Ngorn Nito Marison. 那么此就是灭因的方式，也就是小识道心人灭因的方式。那么小识道心人灭因的方式是什么样的？他认识到三恶道是痛苦的，那么从中解脱，居住从中解脱的这种心念，那么追求人天善趣的果位。因此，这是他而今而就是所行这个10种，就是善业，而断除这个就是10种不善业。在此基础之上的话，就修持十参和十无所定的不动念。那么由此需求就是获得这个就是人天善趣的果报。那么此就是小识道灭因的方式。那么他这种灭因的方式只能依靠就是善业来灭这个不善业，否则的话他是无法灭尽这个灭烦恼的。也对，但的实际上这个当个天南巴个女이게 토타나 하라 저 고차르디 어르차르디 어디면서 옛날에 세처 만져갔어. 那么此等词句子，你们看了以后、听了以后，就认为是这样的，不要这样，就认为就这样就放弃。也对。다 질랑 고슬 때라 회나 지위 총전 칭섬 그 질랑 고슬 쓰면 다 다다우 전다나 요 탐치 그 야, 친남박 다르다 추도 주고요 진더 그 코르와 그 등을 때 고고요 그다음에 당 고고요나 진고고 그다는 대응 고고 그러나 Sure Marta Bagta, Jews Gorda, Jim Gorda, non passage at the tombo Jingo, Chinabander, Juan Tamchik. Ta Jet and Gorna, Gokuyona, non passage tardy, the Jet and Gokuyona, Jew Chung tardy, Jingo Gogdana, Jew and Ren tardy, Jingo Gogdan, Jew Chimbo tardy, Jingo Gog. 那么灭因的方式就有小识道灭因的方式、中识道灭因的方式和大识道灭因的方式。虽然有这样灭因的方式，但在座的大众，那么灭因的方式是如何的奉行呢？比如说，这个灭因的时候，在灭轮回的因，就是痛苦的因，还是在灭果呢？如同佛教般的，就是在灭因，还是说如同外道般的在灭果呢？那么到底在做什么？如果说你在灭因的话，那么灭因是以小识道的灭因的方式，还是中识道灭因的方式，或者是大识道灭因的
的方式，你们在修持知识是怎么样去灭因的方式是如何去奉行的呢？那么在实修知识要反观自相续，那么自己是如何在做？对，他就穷生的就得，经过是的干的那就穷的，的俺送什个东儿的西呢，突然他的米公婆通到个三八通到你。没给我接上，给我接对不对？但是到个三顿热到入面热，心当然人啦，样的，但是他们共同通到个三八，但是到了，这个只有从个吉兰国是的热上的热，但是那去着住的吉兰国个有那的。지우 총을 따르듯 질란 거거든 그런 것도 지우 침부 따르듯 질란 거거对的呢是人个人啦对是而小识到灭因的方式呢，小识到去认识到三恶道是痛苦的，那么从中解脱，就是说希求人天三趣的果报，进而就他们会修，就是说断除十种不善业，而奉行十种善业。那么在此基础上会修四禅、四无舍定的这个不动念，而去获取这种就是说人天善趣的果报。那么现在在修法知识，那么你们是以这种小识道的这个就是说灭因的方式，还是大识道的灭因之方式要反观的？너 다르다 친남바 탐지지 머기와 쩨드 송 데 기와 쩨드 주다데 다 기와 쩨드 그 머기와 쩨드 응고고요 너리스 现今的大众就是自然就断除就是十种不善业，而在奉行就是十种善业，自然是依靠这个善业而在灭这个不善业的。레타는 더 더다고 그 기와치도 줍다다 머기와치도 응고고요네 너 응고고요 짓다 삼바 데 디스탕 조원리세 虽然是这样，就是以善业在灭不善业，但是这个主要取决于这个就是一乐之上的。삼바 디탕 친주리스네 나는 지외 충고 삼바 랑니트 시부터 난송 섬거 등할 때 히다데 난송 섬거 등할래 탐도 그 루어 다시금 토리 하트 미공호 톰도 그 삼바 데르타오 그 끝내 홍다데 데 머기와 언디르기와 쯧줍다데 머기와 쯧드송 데르타와 시지틀라 지위 충그那么就是小识道的这种议论呢，比如说小识道的话，自己一人认识到三恶道是痛苦的，自己一人得到就是说三道的这样一种果位，以这个就是以此来就是断除十种不善业，而就是修持十种善业，如实的动机所思而如实去做的话，那么此就称之为是小识道的灭因的方式了。对。다르다 우체가 시작그 저기 추인이나 다 저기 탁바 침부 그 추 늘다 시작이었네. 냠슬링그 어쨌든 탁바 침부 그 추인 냠슬링그 요새네. 지위 침부 거는데 अर्जिलांग को स्टार्ट दी दरंग जंग खुरवा कर दुंगन के जेतन गोको यो सेन रितन सेन रितन न ते रंग सांबा कहों ते सरक्सी तुदन न ते चिव चिंबो यन से गुन मारे रंग सांबा कहों के तंग ते चिव चिसों के छाबरता न तिस्तंग जो न रे ते मुमे ता जेतन गोक सरत चिव चिंबो के जंग गोक स्टार्ट दरिता चिव chung के ते जंग गोक स्टार्ट送要个人个三百刚好等个对。那么虽然就是现今所选的是大乘法门，实修的也是大乘法，那么这样就是这个灭因的方式也应该是大乘的大师道的这个灭因的方式。那么虽然是这样的，口中无需要说我是这个灭因方式是这个是大师道的这种方式，而无需要讲反观自相续，反观自相续自己的一乐是大师道是不是的话，那么这样就能认识，那么这个一乐这到底是不是大师道的这个灭因的方式。지의 생두지도 강하고 거네. 지의 총생두지도다 지의 침부생 지의 생두지도 최종 강하고 거네.
所的机会去重新对的心300个等就完了是。那么什么称之为小师道、中师道和大师道？那么这个小师道、大师道和中师道的之分，主要取决于这个一乐之上。对。但的就从个吉兰国子的让ton有些个三把人俺说什么个东个的来谈的土里他的米公婆同的个三把，得到了就从个吉兰国子的。得到个300个跟年红的的的没给我接上，给我接的，就从个làm吉兰国子的等着这些。那么总之的话，小知道的这个灭因的方式就是自私自利，就是自私。那么就自己一人总在认识到三恶道是痛苦的，那么就是说欲求得到就是人天这个善趣的果报。那么这种也就是这种动机所示，而就是这个断除10种不善业而奉行这个10种善业的话，那么此就称之为是小师道灭因的方式。他得到个可特别进步是个呢，就进步个讲说是因3因0种3种，人个3班的就从个3班刚好咱们这里马文呐，他的就从个吉兰国那里，这个呢这个清朝呢那的给我这块上这个3吨没有那个sem gumba nyam su chundu len chanzi na thori la de mi kompon zam zam mar to na ta chi tharwa kompon de top ton maris。那么虽然就是说以这种很多人想，我想的是大师道的这个，就是说自己认为也是大师道的迷因的方式，那么口中讲的也是大师道的迷因的方式。虽然口中讲所思所想，但是以这种方式，就是小师道迷因的方式，去这个就是说断除10种不善业或奉行10种善业，如是就做的话，那么自然就是说只能得到善趣而已，无法就是最后解脱或者是究竟佛的果位是无法得到的。对。这个mergi giwa ke mergi ngokba atang sik o tin tulung ngokba ke jiwa na tarta hat mi kompotam de master jaga son na te mergi ke re nyumo pa ngok mani re nyumo pa ngok mani na te na te tarta ke jiwa na 하다 미 공포 잠도 마스터 때 타르와 시원식 그 공포 도는 말이스 一次之能就是善业灭不善业，不善业。那么如是的话，只能得到这个就是善趣的果位。那么是同样的无法就是说灭尽这个烦恼的。那么一次而修的话，那么这样就是说只能得到善趣的果位以外，或者菩提或者解脱之道是无法这个就是果位果实是无法得到的。哦呀，这到吉兰国就得他就从个两个吉兰国是这些。如是的灭因的话，那么此就称之为是小师道灭因的方式。哦呀，这样个出的点是。今天的法就讲到此。sonam de tamchi de ziba ni de tomni ni be janama pamchi je ga nan che walwa tuba tribin sole doa dolware go Marne